陆董，您腿脚好吗？什么意思？我怕一会儿您踩着我的裙摆，把咱俩都给绊倒了。放心吧，我不会让你倒下的。天空的眼泪也不会假。窗外的风吻向我的脸颊。 我想跟你一起分享，冯宁。你一直做的都很好，我会永远陪在你身边的。林睿，怎么了？我爱你。冯宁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